小姐，狄青是毋是南清宫要找的人？伊的身躯敢有结鸳鸯？无啊，我四界拢嘛找过。敢讲伊毋是南清宫要找的人？不管伊是毋是南清宫所要找的人，这个人的命袂用的留。我来将伊除掉。赶紧离开！哎呦，我头壳怎怎安尼哩？你精神啊？哎呦，你坐咧。哎呦，我是毋是伫咧烧酒醉咧？是啊，你用难啉袂少哦。啊？我真是酒醉啊！对对，你看你这个人啊，安尼连家己有醉也无醉，你都毋知影。哎呀，哎，我的物件呢？哎，我的物件是怎样？哎，怎找无呢？我的物件哪会无去咧？是毋是这？啊，是。你看你安尼醉甲吼，连月鸳鸯落去你都毋知影。较早是我甲你收起来，要若无这个月鸳鸯，你以后是要安怎去找你的亲人？家在哦。月鸳鸯落落涂骹，阁是无破。家在阮新明公嘛，阁有铃声。多谢你哦。你应该想看嘛？遐尼久啊，连到一件小小代志，你就办袂好，真使我意料之外。大哥，你怎样？大概你较袂真正爱着狄青吼？这边哪有可能咧？大哥，小妹妹哪会遐尼啊轻易就动情？若到安尼死，我就放心咯。我搁再问，你是毋是看到狄青身上迄个鸳鸯啊？我一直拢无发现到啊。哦。遐若到安尼死个身躯无用，鸳鸯是啊，安尼就毋是南清宫所要找的人咯。大弟，在下甲狄青是同乡的师兄弟，伊的身世，根据在下甲分析起来，一定是南清宫所要找的人，绝对袂毋对。也毋过伊的身躯无迄个鸳鸯啊。无的确，伊个鸳鸯是藏咧别个所在。若到安尼是，就袂当宽容伊。雪红，我喊你3天之内爱查出叶鸳鸯的去路，然后呢，将狄青低调。低调了后，将伊的头壳摕来见我。大姨啊，大姨啊，我弄啊，大姨啊！大哥啊，咱吼来万华楼住这么久啊，应该嘛都爱来去走哦。对对，啊你坐来到万华楼吼，煞将一寡代志拢袂记得了啦。啊为着当前迄个孙姑娘咧破病，啊连要来去找亲情，你也拢等下无爱管。两位贤弟，你免为我伫咧着急，我家己会晓拍算。无咯，大哥啊，我看吼，即个孙姑娘根本都无想咧破病，伊改想咧甲你骗的哦。哎呀，
伫咧乱讲什么咧？你毋通伫咧乌白想啊！大哥啊，伊病伊个，管咱什么代志啊？咱还是来去走好啦。我要毋走，我要搁惦。哦，我大个，你大概敢袂真正去爱着迄个孙姑娘吼？我的代志你袂明白，为伫我暂时毋离开这个万花楼就是了。好嘛好嘛，若毋走，大家拢莫走；若要大，大家拢大咧好啦，嘛。讲大就大啦。哪会用诶？我踮咧这是有目的，但恁住在这是会影响到我的工作啊。工作，可能交查某也是要做工作啦。袂啦，你放心啦，放心啦。啊，你一工若几杯啊烧酒，互阮啉吼，阮就乖乖乖，拢嘛袂去影响你交查某的工作啦。哎呀，袂用诶啦！你袂用甲我住阵踮咧遮，紧去。为什么阮就袂用咧大咧？你毋免加问啦，后摆恁才会使啦。嘿，大哥，大哥，呀！原来你位大爷是伫遮哦，我只楚庄主伫咧找恁呐。搭伊找阮要创啥？伊伫咧讲，要带恁去庙会行行咧啊。啊，当迄庙是有啥物通行？阮无爱去。阮无爱去，阮要踮咧遮陪阮大个。哎呀，恁两个有好意思，拒绝就以楚庄主的好意思。大哥，我拄则就甲恁讲过啊，恁还阁叫袂去啊？紧去！好啦好啦，去就去嘛。啊，伊即摆人是伫倒？伊拄则来的时阵，恁拢无伫咧啊，所以即马可能是伫咧庙会伫咧等你。好啦，大个，阮来就好啊嘛。行啊！红姑娘咧，啊，哪无伫遮陪伴你？我伫咧遮。哦，红姑娘啊，你是走去倒位？人狄公主伫遮是外家己一个做寂寞的。我有代志出去者。啊，对啦，严大娘，小捕头伫咧找你呢。哦，伊即摆伫倒位？伫咧前厅等你啊。哦，我来去看卖咧。啊无，互恁两个在遮好好讲一下吼。大公主，听讲你刘姨拜地来伫咧找你哦。是，因是来赶我离开这个万花楼去找亲戚。啊，那安尼，你打算什么时阵要走？我也无要走咧。这是为什么？因为你啊，你敢是讲你得到绝症，希望我住在遮来陪你，所以我怎忍心离开你呢？公主，虽然我爱你陪我，也毋过即马，我却希望你会当离开遮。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的病即马已经好啊，所以你会用去走啊？雪龙姑娘，如果你的病若真是好，我想要搁留咧，敢讲你无愿意我搁踮食食？伊已经看穿了万花楼的秘密，也是伊已经看出了我对伊的目的，或者是伊也对我动了真情。
甲你找来，你是毋是要来找文娘？毋是，我今仔是为着公事而来，奉命要来查案。公司，小波头，是发生什么代志是？今仔日区老爷到衙门去告状，讲伊查某囝林香真可能是受无害。小波头，迄天的代志，你本身也有看到，亲像即款无证无据的代志，敢会用黑白无赖心，分明是想要诈财嘛。区老爷是一个老实人，想要诈财，我想是无可能。这其中一定是另有原因。哎呀，这要哪讲有啥物原因？小波头啊，林香哦，明明是甲人偷带走的，无毋对嘛。就是因为无证据，所以我才要将伊的状纸甲伊呈上出去。小波头，你确实是有够朋友。其实啊，这也无啥物了不起的代志。只要我叶如花若亲自到兵部府行一转，哪有啥物代志咧袂解决的咧？原来你就是靠孙兵部势力。误会。小波头，绝对无这个意思。只要我小某若是掠到证据，开阳府的狗头铡绝对袂放过任何人。是。过两天我会过来拜访你。过时。无啥。有啥物通样的咧？事到如今，苦老高这个人，绝对袂用个留咧。哎呦，进来！哎呀！你小人要跑？那你是安怎？你若搁看，我留你你的命。我甲你也无事啊，你要害我？谁叫你是林乡的老爸？啊？原来你就是万华楼的人。莫甲伊啰嗦啦，动手！有人啊！有人啊！啊好啊！你这少年的气老的，你明明是咧找死！好大个大咧啦！阿伯，老伯，怎讲一个都到骨头哩哩落落啊！你不要紧，无啥要紧啦。安尼搁真个堪要跑？今仔日好哩较早是自由的英雄来相救，若无我即个老命都拍票去啊！无阿伯啊，当你已经这老啊，你也会甲人结冤仇，才互人要杀你啊！好啦，伊都是万华楼派来要杀我的啦。万华楼？是啊。敢讲你也会甲因结冤仇哦？哎呦，伯啊，啊你这老啊，有哪会老风骚？啊你无啦，毋是啦。哈，因为是安尼啦，我有一个查某囝吼，叫做林香啦，伊是伫咧万华楼伫咧做妓女，啊，只有讲啊无张无地将我失踪去，我要找伊爱人，所以毋才。所以伊才会派人要杀你。哎，敢若是安尼对啦。我早就知影讲万华楼毋是好所在，大哥伊就牵仔无爱死。阿伯，伊若安尼吼，你暂时袂用个转去恁兜哦。是啦，本来我都无想要转去啊啦，也毋过啊代志舞到安尼，我想讲要来我亲戚遐味规工安尼。对，安尼对，安尼对，阿伯啊，你去味好啦，因为恁查某囝的代志吼，规气交代，互阮两个兄弟仔来探听啦。安尼都麻烦恁无要紧，要紧，你恁两兄弟仔吼，大恩大德吼，我永远都会记你啦。免，阿伯，记的嘛，你要保重咧哈，爱行哦。唔通跋倒就紧家己爬起来哈。哎，二哥啊，来行。要行倒？唔爱，来万华楼啊，创啥？保护大哥。啊大哥毋是讲过啊，叫咱袂使去，咱若去会影响伊要做的代志。啊大哥叫咱莫去，你就真正无爱去哦。是啊，啊无咱若去，大哥会生气啊。哎呦，你真有够颓呢你啊！咱光的袂用得去，煞袂晓用暗的晓。
来探寻。说好，风雨里人人情送，春过已将不动。伊敢是对我有情意，我叫对。情绵绵，大哥逼我离世，我不忍对东沙记。你是安怎？看你这几工好亲像有心事啊！无啊，我要哪有啥物心事？我是上好，我是你的护花使者，爱使你心情好，无任何的烦恼。你敢真是遐尔啊关心我？嘿，迄当然的啊！啊，无是要安怎讲？咱的形影随时都不离呢。公主，我有代志想要甲你讲，这是我的心事，希望你会当替我出一个仔主意。你讲互我听看卖。公主娘，王姑娘，是啥物代志？你哪这尔啊紧张咧？啊是。小翠，啊是啥物秘密话伫咧讲我听咧哈？看你敢若真神秘安怎？无啊，无啥物代志啦，是因为是因为我一个旧人客来伫咧找我，要叫我去陪伊啦。哦，那安尼你毋紧去？好啦，啊无我来去念伊就倒转来，啊你踮咧房间等我哦。咱来去。本娘，你哪来遮呢？我拄则听到一阵凄凉空笑的声音，好亲像查某囡仔的声。伊是啥物人？我嘛毋知影。叶公主，万花楼的代志上好，你是莫问。如果你若是甘离开雪红姑娘，你就赶紧离开遮。我也无要离开万花楼。为什么？我来万花楼虽然是无偌久的日子，但
发觉就有真侪互我怀疑的代志，也搁有伊迅速吼对我的态度愈来是愈袂了解。公主，这个代志甲你拢无关联，为什么你要费尽心思呢？我是劝你赶紧离开这。就算就这万华楼是一个龙潭伙的，我也要甲穿求因的秘密。叶公主，你也有，温娘你也是我一个妹，你甲因是不理我。叶公主，你千万唔通去互叶师傅较严大人发现，因为这个花园是唔准任何人进入。你赶紧离开这，你才袂有性命危险。不理我，你伫倒位啊？今仔做人客啊？我毋是着大爷，你认唔着人咯？着是，你无死，你无死。姑娘，你还算赶来这尔啊样，3年久拢无来看我。姑娘，你是叫做什么名？连我的名你都袂记，无怪你会变心啊！不要紧，不要紧，我袂怪你的。你敢是南清宫什么娘娘叫你去找伊的什么亲情？啊，你有找着无？你怎啊伫咧讲什么？南清宫，你搁讲一遍，互我听好。